Arena Prime。德鲁伊圣骑盗贼。圣骑。Paladin。盗贼。竞技场，憨憨。好。这是什么东西 ？What's that？ 就直接截图。为什么有种 ？Peggy 18。Oh, I'm sorry. I can't say it on the stream. 广外区域聊天室来投票。你可以决定我要那个玩哪一个英雄，应该吧？这样我在干嘛？you can vote in the chat, in the link I post in the chat. So you can decide which class, which hero I play. Okay, so this is the result for now. 我们大概需要几个人呢、啊？我们大概需要八九个人投票，大概半数人投票。我吃面包好了。看起来是德鲁伊啊！我先 ，I'll mute for a while because I'm going to eat. Okay, it'll be really noisy. 我先静音一下，因为我要吃东西，不然会很吵。We have pizza in Taiwan too, okay? We have a lot of delicious things in Taiwan. But because I'm going to stream and I don't have pizza beside me, I'm going to eat bread instead. Okay. You 唤醒我是正确的。
这应该是迷你召唤师。嗯，吉福斯不错，张卡烂透了，现在德鲁伊烂透了，因为我根本野兽实在是少的可怜。我选个启动好了。Well met， 铁匠吧。Dennis， 4134， 感谢你的 follow。Stinky tofu。Stinky tofu is actually very nice. Just has to, feel it. 抽牌。恶毒铁匠，哇，这两个双峰。愤怒吧。我两份的东西有点太多了，所以应该是森林包雪人。我好想选布林顿三千哦，可我觉得他烂爆了。憎恨或者是克尔苏沙德都好一点。真牙耶。Yes, dogs. Oh my god, you eat dogs? 真牙耶，真牙是真牙 is Druid of the Fen, the new Druid card. 应该是这个吧，因为我们现在没有后期牌。Oh my god，所以我有两张 AOE。前期应该还不错啦，所以主要是看这双峰会不会做什么有趣的事。Esports TV。马法里恩，对上马法里恩。我必须保护大。启动。大自然会对付你的。留着这个，以防有一些莫名其妙的事。理论上，我抽到什么牌，我都可以把它启动出来，或者是直接出来。嗯，呵呵，可以狼人渗透者，他们应该推出多一点地形。哦，赞 ！Stealth Team 潜行战队。我可以出这一张硬出，为了大局。盾比生命还要好，所以这样如果被治疗的话，我会多一滴血。如果他出一些奇怪的治疗和东西的话。搞不好应该出沉默。不知道这里如果用英雄那一节的话，
我也会有出嘟嘟怪怪的优势，因为他只能出一个两费的手下。所以是二三，然后等下可以沉默他。平时要看我的。I don't see difference in any Asia people. Chinese, Taiwan, Korean, Japan all look like one to me. It's one big family. It's true in one sense. Sign out to go. Oh, I put in so long.那反正我应该都要启动吧，或者是我可以，这样就好。Let's be greedy。It's just like saying, Europeans and Americans looks alike. And how would you feel, right?Okay. like that. I don't know. Like all white people look the same, or all black people look the same. Yeah. It's actually we can't really tell the difference because.We're not born to trying to do that. Well, another one. That's because there is no difference between American and European. We are the same. Europeans travel to America, you know? Yeah, in ancient times, Chinese travels to Japan and Korea. So that's why we look very alike, I think. So, bye! 辛苦。解掉好了。六费加低声以后，不知道在竞技场还会存在。他看到你有星火，在构筑会不会存在才对。Spare part works really well with gadgets, I think. 备用零件跟加低声其实有非常好的搭配。表格机。Chicken or not? Oh no, chicken. No! Spirit of chicken. Oh, it's going to be a long game. 这场应该要玩很久。我错了，刚刚是拍卖师抽的。其实备用零件感觉也算是一种让你能够越赢越多的牌。黑暗幽光。
Wow, serious. Are you serious? So I can so far. Are you serious? Serious? What the fuck? 不过这只会是一对吧？ Are you serious? 那这样还会被我们眼镜喷出啊？灰吉，他也有克尔苏加德，他可能偷我克尔苏加德吗？应该不可能。 要一堆幽光环干嘛？好强的 buff， 很难解啊。因为他这些可能可以解一些含东西，如果只有一堆小怪的话。 想念王牌猎人啊！要我进攻哪里？没有大牌，还是致命伤。 科科加无面才难解，科科启动无面，我有科科啊，我的科科呢？我应该只有科科是大牌而已，其他都不是大牌。哇 ，no no， please don't do this， 我还用三张纸。 等一下，应该要沉默许人，弟兄的地方。你的魔法无法拯救。至少应该凶多吉少了。刚刚几胜？刚刚好像四胜还是三胜吧。 FMC， 对，这是 Don Moba，Don Mobi， 只念错。What's 420？ 420。 I don't really catch it. 说谎者。嗯。No. No. Swipe. Okay. Oh, 天哪！
回血。好像应该叫手下出了，不过有可能可以 rush 他，他这样子的话要再坦很多。需要修理东西。不要加攻击。Where's my spells? Where's my spells? It's special time when you need to place it. This is sun.整九张。Rush 不下来啦。炸弹快递。Are you serious? 我有什么法术吗？我没有放到旁边啦。欸，我还没截图哦。看起来是还没截图。还没进去。GG。为什么你来这么慢 ？You are late, Kirker. No. 他其实赢了吧？他全部打我脸就赢了。He has lethal damage. 你看。Deathwing! No, I don't have Deathwing. Just kidding. Just 有死，他这样没有在防死。不过他确实救急的 BM 啊。怎么轻怪不轻怪在下？对手失误。其实五费牌都不错。重点是三，应该是在 T 3或 T 4的时候，我必须要想办法维持住优势。I shall maintain my boy control in turn 3 and turn 4. That's the key. 马法里恩，他的黑暗幽光真的蛮猛的。我必须保护大自然，大自然会对付你。Okay. 是我可以 T 四出暗影影者。哦，看我闻到欣喜的味道。现在看起来好像主要还是要进场，还是要选优质的怪，像凶蛮那个兵族那只，
有50趴会打到错误的人，那支其实还不错。哦耶 ，value， 价值啊，太棒啦！这样就不用烦恼了。你说理论上一支三二还是比较强，比二三强。欸，对面有没有钱币？不能出这支来卡他钱币。一个三二有可能可以换一个三份手下。真的假的？他卡手了。沉默。就撞上去了。我是一个英雄。哦，可我英雄能力就好啊。他这是为了。为了星陨术吗 ？Starfall， Do you have 星陨术？这样的话，所以下轮我有10点伤害。所以理论上。其他有英雄力会治疗自己低，所以不一定。该怎么做？前往北列祭。哦，打这个吧。打这个。Do you have swipe? 你有挥击吗？对手失误。星雨，星火。要我进攻哪里？像会怕体安呢、啊。还是会怕体安。七表包应该用英雄能力，才能一样。望天干，至少不是古董机器人。我认识我的玩的不错。有人是爆炸了吗？大树无影，手上就6点。手上有6点吗？手上星火是5点啊。还是我法伤？应该没有法伤。
上雷克萨，狩猎开始了，我必须保护大自然。所以我需要一个 T 二的手下，或 T 一的手下 ，T 二手下，所以应该是二三四 ，Starfall 星云布丁丁，哎、欸，林丁丁，还是布丁丁。哦，这个很好。好极了。让痛苦跟我对话。真的假的？我还是比较想要等一下直接跳淤泥或是立柱，在这边五点伤害其实也不错，这样可以解血人，但他应该不会出血人让我解啊。来我身边，是王者。原本不是要这样做。你好，很久了。这样会怕致命射击。No deadly shot, please。点应急，那就没差，有点差了。这个还会有一只安格斯。天哪，冻人犀牛。其实我可以用星云把它解掉。不过我很怀疑它有没有野兽。他可能没有野兽。No beast, please！ 专心上课。他不用冲锋的功能。他也不一定要出野兽啊，如果不冲锋的话，真不知道。印记冲锋狮子，放狗。两只都想解，可是我只能解一只，除非我抽到是一些憨东西。哦 ，nice！ 我应该用英雄能力吧？对，我应该用英雄能力。为了大局。太棒啦！地精实验家 ，Oh yeah！ 机械学人，像我其实有点不要想坦斯蒂。铺一堆墙好了。然后等下用这个，然后抽牌。OK。
又开始跟猎人在赛跑啊！前往北猎，no， 北猎安儿。什么秘密啊？不可能是冰冻陷阱，所以我应该先用这个来试冰冻陷阱。等下如果这个是爆炸的话，我怎么办？冰冻。想要抽卡呢？你那么讲话哎！要我进攻哪里？嘲讽现在很重要。其实七点伤害在场上也蛮不错的，真感性，这你感性，行。你一定在说笑戏了。等下我只要抽到凶蛮，应该就会赢。不过前提是要抽到凶蛮。哦，好险！真是一。其实这只应该要放中间，不然将会怕爆炸爆裂射击，放不好。先爆裂射击我会爆炸，爆炸射击我会爆炸，爆裂射击应该是爆裂射击。I should put this one in the middle, so I won't die to explosive shot. 侦测到魔法，这样行。启动。No， 为什么是启动？请不要爆炸陷阱！请不要爆炸陷阱！是我的盾牌。No， 机械学人也不错，现在死亡之身因为机械学人在，可能会变更强。老天啊，只差一点就要赢了，一点伤害。红松们，侍卫们，隶属于黑暗与寒冷的战士们，听从科尔苏加德的召唤。等一下，这可能会非常不好。他拿到一个备用零件，我也拿到一个备用零件。No。哦耶！我认输。科尔苏加德及时前来拯救我。
马法里恩，对上古瓦丹。你的灵魂属于我，我必须保护大地。太帅了。What is your favorite color? It's blue. Easy. 哦，是快攻。嗯，应该有更不好捡的东西。Chicken everywhere. 他看得到吗？应该看不到。吸取生命。选。要记得施法之后它变无物，所以要小心。恶魔他不抽牌吗？或者苏沙德、苏加德好，好快就在了。所以 T8 应该就会出。所以场上应该要想办法保持生物数。为了国王。嗯。要我进攻哪里？做事，他在干嘛？Misplay。我来自虚无。嗯，治疗。东西，看没有东西，对面看得到，是看得到，看到大树变成鸡，这张牌蛮烂的、哦，是有一点啊，等一下。我先把冰起来。然后把剩下的东西挤干净。然后下一轮克苏沙德。
那这应该会出其他更强对抗，来想办法活着。哦，我机械学人，这样也好，因为这样就可以有一个逆向开关可以用。嗯，可以把它调过来，把它调过来其实比较好。不对，我在做什么？我在做什么？这样解不掉位置。我在做什么？我在做什么？将军，哎，你歪脑边来！愤怒，我来自应该不是恶魔。撞击。全要靠克里苏沙德凯瑞啊，中一卡。重点是有时候还是要抽牌啊，就是有时候你需要神抽一张牌，然后你就可以逆转的时候，它会让你有这个机会，给个机会嘛。三胜一败。这一副就叫做小柯啦。三胜一败。马法里恩对上雷克萨，狩猎开始了，我必须保护大自然。留着吧，这可以解一个三点生命的手下。哇，Ugly Cat，Fire。解掉啊，以免夜长梦多。介意我骰子吗？超介意。那就出这张喽。中一卡。这一轮 T 四其实有点弱，搞不好应该出那个沉默那张。专心上课。愤怒。先抽牌啊。赞赞的，现在他的两难是，如果他出法术的话，
好，我攻击会增加。来我身边。五、哦，攻击应该蛮好的。奇坦三点伤害也不是挺好，可是我如果说出这个的话，我场面上感觉给的压力不够。手上扣一些法术，因为这只关系而卡住。那如果有放狗的话，这只会比较弱一点。能为您效劳吗？真的假的？看牙刷，哦，嗯，沉默掉。你的魔法无法拯救你。只应该多下一点看看。都忘记德鲁有钢牙兽。OP OP 啊，终于没变鸡了。Oh my god! Everyone has sea giant. It's not fair. Not fair. Oh yeah.最好了。太棒了，抽到法术。Oh my god！ 哦，好险他在解我手下，但是十点伤害，就等于说我下回就只剩你敌。克尔苏扎德，嗯，先扣着好了。现在出色感觉压力比较大。不过我有点怕他有办法突然截掉克尔苏扎德。Oh my god! Oh my god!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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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出什么都没有任何意义。No! Double kill command! 两个击杀命令。What?No way！ 莫名其妙。嗯。玛法里恩，对上雷克萨。狩猎开始了，我必须保护大巨人。哦，一费。他们两费手伤，这样可能还是要憋到 T 四，然后用钱币出五费手伤。把死者带出来吧。我相信你没有死神。哦，我闻到新血。我相信你没有死神，所以我应该 T 二、T 三这样吗 ？Oh my god， 他有死神。对啊，他有两个死神，为什么这会发生啊？How come it's not possible? What the fuck? 有
Okay.给他好东西。莫名其妙。还有这里有个成长的，对面是在打天梯，这完全是显示裂啊！有没有你快玩到破产八卦？没有，我还有蛮多钱的。我承认，我想出一只鸡，一只鸡是一废手下。然后他如果说不跟我换的话也还好。哦天哪！看着打我脸的节奏。就一定要出这个、啊，或者出这个，两者做的事情应该是一样。这有办法获胜吗？等下为什么他有一个野兽，然后他又 combo 到，感觉不大正常。然后他还有猎人印记，当然，你也会有这个，还有一个憨手下。哦，好险不是射到我的脸，莫名其妙、啊。然后这边就已经是六，这边就已经是GG了。没有，我可以用这个把这个解掉，我离GG也是不远了。玩得不错，真是令人心灰意冷啊！等 GG 新武器，对，那是新武器，那是战吼是有东西的话，我最好是你有秃鹫啊！你为什么不抽到秃鹫啊？为什么不早点抽到秃鹫？莫名其妙。星火有救吗？星火根本没救啊！太慢了，不对，是他太快了吧？是他根本够足，莫名其妙。职业啊，没错。先把那个文字拿掉。